婚龄时间》《苗圃里的女人》，她的创作者是法国印象派画家卡米耶·毕沙罗（卡米·毕沙霍）。这幅作品的法文原名呢是叫《Femme dans le clos》。潘东 Donkey 清楚地表明呢，画作的时间呢是在春季的一个阴天里。这幅作品呢现在保存在加拿大多伦多的安大略美术馆。那惠妮呢是有幸在巴黎卢森堡博物馆举行的展览上看到了它，可以说是充分展现了印象派画家在描绘风景时所能表达到的精细程度。那下一集呢，我们继续欣赏另外一位印象派画家的作品，克劳德·莫奈所描绘的亚得里亚海的威尼斯的黄昏时刻。惠妮时间，法国巴黎。